讨厌的青蛙。一个温暖的早晨，跳跳蛙来到大大熊和小小鸟的家门口。他们俩正准备讨论去哪儿冒险的，但这位不速之客的到来让大大熊兴奋极了。他很快就把这事儿抛在了脑后，一会儿给跳跳蛙倒杯水，一会儿又给他端蛋糕。大大熊和跳跳蛙聊了好久好久，什么湖畔的小花啊，什么湖里的小鱼啊，大大熊听得入了迷，恨不得马上跑到湖边去。小小鸟在一旁盯着他的书，他才不想搭理什么跳跳蛙，他满脑子想的都是怎么跟大大熊继续冒险之旅。等跳跳蛙吃完最后一口奶油蛋糕，大大熊提议大家一起去湖边散散步。小小鸟，和我们一起去吧，大大熊邀请他说，我准备了一顿超级美味的野餐呢。不，谢谢了，小小鸟回答道，我正忙着看书呢。大大熊和跳跳蛙只好自己出发了。小小鸟气坏了，大大熊已经忘记他们的冒险之旅了吗？他决定跟踪这两个家伙，看看他们到底搞什么鬼。毕竟今天是大大熊和小小鸟的冒险日，又不是大大熊和跳跳蛙的冒险日。但是当小小鸟追上来的时候，大大熊和跳跳蛙正忙着吃野餐呢，谁也没有注意到它。大大熊，小小鸟大声抱怨道，是你啊，小小鸟，你想和我们一起吃吗？大大熊问。小小鸟越想越生气，不，谢谢了，我这会儿正忙着看这些花呢。虽然嘴里这么说，可小小鸟心里难过极了。它走到湖边，想到小船上坐坐，那可是去年夏天它和大大熊一起坐的呢。可现在大大熊竟然和跳跳蛙坐在那条船上，开心地唱歌讲笑话。快来和我们一起玩吧，大大熊招呼它。不，谢谢了，我这会儿正忙着捡石头呢，小小鸟回答。它拍拍翅膀飞到最高的山顶上，一点儿也不想听到大大熊和跳跳蛙开心的笑声和歌声。可是它还是能看到他们俩。等等，小小鸟突然觉得有点不对劲儿，好像有什么在跟着他们，那是一个特别巨大的东西。大大熊和跳跳蛙谁都没有注意到，一只老鹰正从他们的头顶飞过，越来越近，越来越近。突然，老鹰嗖的一下冲下来，一把抓住跳跳蛙，把它带到云里去了。不，大大熊被吓坏了。老鹰越飞越高，跳跳蛙不停地扭着身子，终于从老鹰的魔爪下逃了出来。它翻滚着从空中掉了下去，天啊，太远了，大大熊根本接不到它。咦，好像有谁在那里。刚刚好。你真是我的英雄，我最最好的朋友，大大熊激动地叫着。小小鸟，谢谢你救了我，跳跳蛙也由衷地感谢道。大大熊的朋友就是我的朋友啊，小小鸟发自内心地说。太阳落山了，三个好朋友一边走一边聊着今天发生的所有事儿。多么棒的冒险之旅啊，小小鸟开心地说，我们明天干什么呢？我们肯定会做一些更有趣的事的，大大熊嘿嘿地笑了。